我们看一下 T-Box 3种测试程式的方式，3支程式要分别载入很麻烦，于是我们花些时间把它整合在一起，这样子方便我们做实验，还有测试体验。配合键，这是音效切换。然后灯它会乱数持续闪动展示，然后你要打电话的话呢，按 K 键就已经启动了，这样就可以打电话打小蜜蜂。啊，不想玩了呢，按 K 键就可以回到展示的原先功能。